本土 Omicron 第三波疫情升温，确诊人数持续攀升。台北市长蒋万安严阵以待，特别前往联合医院和平院区视察，目标是要确保相关医疗物资与人力充足。今天特别来联谊和平院区哦，我们就是希望听取相关的简报，以及接下来很多的防疫措施。那我想最重要的，我们希望能够确保相关的医疗物资、人力，还有整体的量呢是充足的。至于防疫主管单位卫生局，目前局长职位依旧悬缺，由现任副局长陈振成代理。另外还有联谊总院长徐大成是否留任，蒋万安表示相关人士会尽快确认，之后一定会向大家报告。其实相关的人士我们都会尽速来确定，确定以后都会跟大家报告。那最重要，其实昨天我们也听了卫生局的相关报告，特别着重在接下来我们因应最近疫情确诊数攀升的状况，以及明天跨年晚会预见人潮一定会非常的多，再来是农历春节以及台湾灯会，所以我们当然是料敌从严。疫情升温，蒋万安还是不忘提醒民众，面对即将到来的跨年晚会、春节还有台湾灯会，预期人潮会非常多，市府一定会料敌从严，审慎面对后续疫情的发展。记者游祥庭台北采访报道。